呀，我要当你的喜呀，飞呀飞呀呀！你要是能猜到哪把剪刀是爸爸画的，爸爸给你100；猜错呢，你给我100。啊？来。这个。猜错了，给我100。那个。又猜错了，是这个，给我。这么喜欢看失败。Got a feeling that I'm going under. 加油！加油！加油！1、2、3、4、5、6、7、8、9，100。狗哥哥，青春没有售价。我们全国度假。第1站重庆，第2站湖南，第3站兰州，第4站建阳，第5站东北，第6站贵州，第7站柳州，第8站广州。我们真的来啦！哇！吓死你！过来呀！对不起，莎莎，我的魔法有点问题了哦。你看，我可能要需要一点比起我的魔法已经没有了。谢谢你，我求求你了。只要你在那准备好了吗？然后，一个开口小狗。这个够主人吗？为啥？我给你准备了烛光晚餐，跟我来。人。No。不过他的瓜呢？干杯！哎呀，来了！哎呀，这题保证不会啦！来，您尝尝嘛。哦吼，还不错，好吃呀你！必须好吃啊！这可是爸爸特意为你准备的。好好吃，知道吧？我懂，切的一噎嘛。红色。黄色，拿薯条。3、2、1，绿色，又是薯条。橘色，一样的啊。
是掉着的，醒来看到水晶鞋，多满人间不远。Oh baby， 闭上眼睛，梦里感觉，你千里也是不觉。Because I love you, it's only for you, my heart so good， 记得。我觉得不要录音这个，也不要到处乱看，就大胆说出你想喝什么，听到了吗？知道了。如果感到悲伤，我会不去啊！不带雨伞，不带手表，三个人头和平静水。去高档的地方必须要配连车呀！这，你看这个车衣是我的。我感到快乐，我会评论。不是马桶不能用来拉屎的啊！不是我，昨天我们没盖被子。晚上需要多说一点。哦。不爽！玩游戏妈妈还没回来，补上没被呢。你唱。我家多情风，抬着头，高声唱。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想方设法的让对方离开原有的地方，然后从而抓住机会，趁机行事。这个就叫做调虎离山，清楚了吗？清楚啊。那么接下来由你来给爸爸解释什么叫调虎离山。对爱世界的梦，是站在门外。你看。捧着一颗不懂计较的人，太喜欢了，爸爸爱你。望着你的眼睛，准备好了吗，公主？你上去。左手的你呀，右手的你呀，只记得花衣裳。爸爸，我玩下去也无语的。没有人可以去。100块钱报给爸爸，能不能做到？必须的，抬高。你太太，係而家就太太啦。我想要这种啊！我现在要给爸妈买衣服，谢谢老板啊。选哪一个衣服呢？这个，把这个看，哇，这不错耶。老板，这衣服多少钱啊？50。好贵啊！10块钱行不行？太少了。可以的，老板，你这么好看。 40块钱给你算了啊，谢谢，拜拜。这个鞋底不错，老板多少钱？爸爸的。那我这么可爱，10块钱给我吧。这个给你。谢谢老板，祝你生意兴隆，财财小贵。有的3个有的，这个质量很好了。我这么给爸爸肯定喜欢。OK， 完成任务，我老公回家喽。哎呀，我跟你说，我今天才要成功啊！哇，我厉害呀！我看看啊，你这是给我穿的吗？这是爷爷喜欢的。
First time I saw my son, I knew I was in love. Because he was a gift I got from somewhere up above. 如果拍野餐 vlog 不剪辑，在地线，从展开露出星光点点，我盯着耳机。摇起来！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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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各位，拍完了，拍完了。那我可以喝吗？那我就等不及啦。慢点，爸爸还有这么多。 Promise I'll always be there. Promise. 要这个啊还有这个， ，OK， 去买单吧。出去，出去等会儿。爸爸猪，还要不要？不要了，有点饱了，我要吃个。哎呀，别生气，别生气。今天谈不好吃，是不是可能是老板进错货了？我跟你说，但是就算是不好吃，那也是糖果啊。所以我们要赶紧回去刷牙，不然你牙齿又长虫虫的，好可怕了！走啊！ OK， 很明显呢，我们现在已经在国外了。那同样的手机，接下来呢，我们再做一次测试。来，嘿， Got a feeling that I'm going under, but I know that I'll make it out alive. 一口大大口的，然后你就说蓝纹奶酪，奶先示意。我喂奶酪，拿些去液。这个比起这三角形，这么大口的吗？这么大口，等一下就口臭啊！给我大口的啊！过来，爸爸给你擦嘴巴。哎呀，那你下一集我也送你什么？好呀，我的大宝贝真好。爸爸，我们出去买礼物吧。好，走，至少要都真品，把那油画小方巾也带着，出门前揣兜里啊，小小的一个特别方便。走了，露西。 Now I need someone to breathe me back to life. Got a feeling that I'm going under, but I know that I'll make it out alive. 每天干点不是人干的事。怎么回事啊？你拉面怎么不跟爸爸说啊？这个洞也不是我挖的呀，要的是。我说那不是啊，不是我挖的。
原谅我吧。爸爸妈妈去上班，我是幼儿园，走你！我不要走。他幼儿园怎么这么久还没到啊？都好无聊啊！这下不无聊了吧？我带你们一起去哦，朋友们。In the day, in the night, say it right, say it all. You got it done, you stand or fall. When your will is broken, when it slips from your hand, when snow turns to choking, when you got what it takes to set you free. Oh, you mean everything to me. I can say 你看他带气的，他叫铁海豚。 and I can say that I don't 这个吗？这个叫玫瑰。 I can say that no lie 以后那里有这么爱情就好了。 and would be I control your night tonight. Oh, you're coming nothing at all to me. No, you're coming nothing at all to me. 出门在外就要低调点，钱财不可以外露，知道了吗？知道吧？去吧。谢谢爸爸。别墅里面敞开。大家好，我是你个屁呀、你是！战友们，谁懂我就不懂。未来最挣钱的？你着急跑，说一个玄学真是，学个小狗血，说了你可能不信我。就不信，说那这个视频千万不要划走，我就滑的。这个视频有点长，那我不看个， 99%的人都不知道我，就是那个硬，活了300年才学会的小。那你白活个。顾名思义，内裤是穿在里面的。 Got a feeling that I'm going under. 20块钱看什么？走不走？应该从不要的愁，难道该做哇，好厉害啊，好厉害啊！前咗就我有福報，行話數來任你講得都好嘈。哇，好好。嘅地方，放上練力。
这是不是命运对我的惩罚？希望我明天出门的时候能捡到一台手机，然后失主正好打电话过来，我就还给了他。失主感觉我这个人还不赖，为了感谢我要给我1000块，我就果断拒绝了。然后失主说这样吧，他说他是开彩票店的，1000块彩票，我平时比较喜欢买彩票，所以我开心接受了。然后我就中了5000亿。也许都不会移到跟我玩。哎呀！好了，你是骗我出来买零食的吧？便宜也不能买这么多呀。大学长得好移动，爸爸你看我的，我要有吃不完的零食，我先去台湾动物园做小小宝地园，蚂蚁好。有趣，我在不在意？不在意的是，你牵我的手，开心，你觉得有趣，我才不在意。不在意的是，你想跟着去月球的心，宇宙的有趣，我才不在意。我在猜的是，前往了距离，结果在哪里？宇宙的有趣，我才不在意。我期待的是，今天的我自己。烟饭吃下来开心吗？很开心，我还要爱上，还有一些。先做自我介绍，然后就吃我大口的，然后就可以唱《Go Go Go》出发喽。好，准备好了吗？不好玩。大家好，我是小小欧西，我最爱的冰淇淋。我好饿。不好吃，我们不说好吃，他会告我们的。准备好了吗？啊，大口一点。我看那边。这边。这五的。我是什么？因为1、2、3。1、2、3。小青，阿斗，你打给老板，说给妈妈。哈哈，滴。哎，老板你好。哎，刚才我女儿表现怎么样？哈？还要吃一口？不要说你的生意了，哼！你记我。Now I need someone to breathe me back to life. Pan Gangnam Style. Hey, sexy lady. Open. 去帮忙。来一个，哎呀，来姨妈，来一个。蒙眼飞飞镖。飞到哪就去哪。 Ready go。陆续刚才没砸就重新来，就往上抛啊！来，3、2、1。紧张爸爸，爸爸腿没力气啦。我的腿有力气，我爬得到。
只要你在大山待。一颗很好的短发女，我无语。别墅里面敞开。我是肝，要我强壮的方法是徒步。我是肾，要我强壮的方法是踮脚。我是肠，要我强壮的方法是扭腰。我是肺，要我强壮的方法是哈哈大笑。我是胃，要我强壮的方法是揉腹。我是大脑，要我强壮的方法是冥想。我是眼睛，要我强壮的方法是极目远眺。别墅里面敞开，水池里面引龙鱼。五星红旗迎风飘呀，胜利歌声多么嘹亮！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从今走向朋友和节目。由于我不停跟女儿说打针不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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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终于相信了。给你啊，爸，拿给你啊。妈，你打的太密了。有吧？给爸爸加油！爸加油！这痛不痛？怎么不痛了？到你了，别站着了。来，喝，广告都打完了，赶紧开始。来了。勇敢耶！你是艾莎。乐姐，乐姐。很多人都问我，露西把能挣的钱是花出去了还是存起来了？除了偶尔会给他妈妈买礼物花出去一部分啊，其他的我都给他存起来。而且哦，经过这一期一期的摆摊，让露西明白钱并不是买来的，需要自己去挣，因为付出才会有回报嘛。那么自己喜欢的东西呢，也不是想要就能马上拿得到，是需要自己先挣钱。
道的，也要让他规划的钱是怎么花，自由支配自己的，让他去判断自己的能力和需求是否匹配，确认自己想买的东西呢。这小脑袋里面现在记得花钱规划，就这么1块2块的开始呢，也能长到这么多了呢。我想等他长大了之后呢，有了金钱观念，再看看自己的劳动情况，肯定会很开心。存钱啊，我用的是支付宝上的小荷包，它可以快速创建一个新的专属账号，特别的简单方便，就是我家宝宝的电子存钱罐，名字和背景啊都可以按照自己的需求去制定。像我这个露西摆摊专属的小荷包呢，就是专门用来存露西摆摊挣的钱。露西平时想买什么东西呢，也是直接从这里支出，这样的钱啊，从哪里来的，花到哪里去呢，都一清二楚。像我啊，除了从小收到红包呢，也会存进他的专属小荷包里，像余额宝一样啊，攒钱有收益。我们之间在小荷包上啊，还有一个有趣的约定哦，平时露西进鼓励洗漱呢，会给他奖励1块钱，鼓励穿衣服啊，也给他1块钱。但如果不认真吃饭的呢，就会扣掉1块钱，建立奖惩制度。当露西做了一件很棒的事情呢，就会有奖励。日常他有想要的玩具、零食啊，就用小荷包支付，让他体验到自己赚钱的快乐，很好的培养孩子的金钱意识。最重要啊，在这个过程中呢，培养了孩子的独立自主的能力。方便问你个问题吗？不方便。你叫什么呢？我们叫。很开心认识你哦。我不开心。你最爱的牙刷在拿管的话，你愿意吗？不得。那如果奖励是一条爱上内裤呢？你缺鸡吗？哈喽，我是小潮西，是他这里笑的小牙刷，他哥还会教我刷牙，讨厌的。跟我学首歌吧，用手机给我玩一下。救命！你完蛋人！开始刷牙喽！我们是从左上开始哦，请先刷左上。自从有了这个手。